對於社會，對於香港人，我只能對唔住，希望各位嘅原諒，希望各位可以俾機會我重新做人，俾個機會我回報社會。首先，我想同曉穎嘅家人講聲對唔住，道歉。我明白，因為我自己做咗啲無可挽救嘅錯事，為到佢哋帶嚟咗好大嘅傷痛痛苦，我自己嘅內心都一直受責備、受譴責，所以我願意為咗自己嘅衝動，為咗自己犯下嘅錯事，自首翻去台灣服刑受審，希望佢嘅家人能夠稍稍放下釋懷，亦令曉穎能夠安息。我另外是想多謝自己的家人，多謝我的爸爸媽媽，他就算我犯下了一個彌天大錯，都一直給很多支持關懷我，對我不離不棄。我不敢說可以報答他們、回報他們，但我會記住他們對我的支持、對我的養育之恩。